嗽30个月了，就上30个月了，平时也咳嗽，白天咳的频率比较多，这样。出汗多不多？夜晚出汗不多，白天也会出汗。啊，这汗就厉害了，从小到大都是这样。体质比较虚的，脾胃比较虚弱，他出汗厉害。是，他脾胃应该有问题的。为什么孩子一出虚汗就反反复复咳嗽？很多家长不知道为什么，其实它的根本原因是在于脾胃。这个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已经3个多月了，他吃了1个多月的阿奇，然后吃了头孢、阿莫西林、克罗丹钾等西药，然后小孩子现在还是仍然咳嗽。其实这个小孩子吃了这么多药，完全是方不对症。这个小孩子主要的问题是出虚汗，一出汗的时候毛孔就容易张开，风一吹邪气容易进来，就会形成肺湿宣降的咳嗽。像这种阵发性咽痒咳嗽，它的病位不在支气管上面，也不在肺上面，而是体虚咳嗽所引起来的。你再怎么吃消炎药，再怎么吃那种止咳化痰中药，也是没有效果的。其实中医并不是慢郎中，只是没有抓住病机。这个小孩子根本病机就是把汗给止住，把阳气给恢复，这样子风邪进不来，就不会引起他一个刺激性咳嗽。所以我们用中药把他汗止住之后，把他咳嗽止住之后，一定要把他脾胃调节过来，让他自身能够运化，让他能够吸收和消化营养物质，自然而然阳气充足了，小孩子就不会那么容易出汗，咳嗽也就减少了。孩子身体好了之后，也不会经常感冒咳嗽，